如何拍出泱泱玄灵的思念感？他一个人走过了很多路，但他又从来不是一个人，因为他的声音，他的温度都化作了信上的文字，一直都在。天地大爱恨能容我激动，千百余生恨不被我迁就，世间之已知岭的樱花开了又落，玄灵却停在他指尖。那封信写了很久，写荆州的故事，写未归的人，写一个等了很多年的重逢。你不在的日子里，荆州也发生了很多事。风筝会扶摇直上，可线的那一头永远系着云林谷初见的少年。春之小蒙古却恰似你我那年，不经事却说离。咸林村的夜很静，萤火漫过肩头。最好的羁绊从来不是形影不离，是你知道无论飞多远，总有玄灵雀能找到你，无论走多久，总有个人愿意等你，只要身边是那个人，去哪里都是归途。尽管剧情中二人重逢很美好，可我们都知道更多的路是泱泱一人走的，因为他知道有些路要带着两个人的份一起走完。潮水滔滔，黑云压沉的岁月里，在没有漂泊者的日子里，玄芳的火烧了很久，旧世界在身后崩塌。泱泱持剑站在光里，身后是当年那个青涩的身影。我想向前到同你并肩的位置。玄灵雀本是传递音信与风声的灵鸟，它是世间仅存的四声之人，一剑一鸟，一身青蓝映着满目灵雨。苍灵会飞过天际，飞过旷野，它会抵达前人未知的沧海彼岸。他拔剑的时候，连时间都会慢下来，花落剑刃，所有未说出口的温柔与坚守，飞鸟都知道，每一片灵雨都藏着重逢的答案。玄灵飞，飞过江。所以你最喜欢泱泱玄灵的哪个瞬间？欢迎在评论区讨论。